我说咋不给我呢吗？牛排煮好了，婷婷来给阿妈出锅。阿妈来盖子给我。来，我来吧，阿妈。啊，来，阿妈捞，你拖着就行了。好。没脱骨掉不了。够了，阿妈呀！呀，好嘞，都捞出来。肉煮熟了不能在汤里泡着，在汤里泡着就不香了。能捞出来就都捞出来了。还有呢，丫头，真是。哎，我就吃这个脱骨的呀。这回没了。哇，吃吧，大女婿，快。这碗给婷婷，你再倒一碗。行，我说咋不给我呢吗？你不是守着壶呢吗？那倒是。我就吃这个脱骨的呀，阿妈。哇，大女婿来这块儿，我自己来，阿妈。好呀，这块好。阿妈你也吃。哇，烫是吧？有点烫。栀子花也配的。都说阿妈跟大女婿好，今天给这么大一块牛排，哎呀，老香了，是吧，阿妈？终于承认了吧？终于承认对你好了吧？那。好吃是吧？多吃点大女婿。挺好的。走的时候带2盘走。不用我每天来就行。天天来，大姐往回带点呀。天天来。天天来。